所谓新疆存在强迫劳动，原本就是反华势力为抹黑中国炮制的世纪谎言，同新疆各族人民劳动权益得到切实保证的事实完全相反。美方以谎言为依据，实施所谓维吾尔强迫劳动预防法，是美国肆意破坏国际经贸规则、损害国际产业链供应链稳定的实证。美方将中国实体列入有关制裁清单，扩大对中国企业的打压范围，让世人看得更加清楚，美方是想以强迫劳动为幌子，在新疆制造强迫失业，实质是破坏新疆繁荣稳定，遏制中国发展。中方对此予以强烈谴责和坚决反对，并将采取有力措施，坚定维护中国企业的合法权益。